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想要跟你们分享我的一天。然后从早上开始，我会喝咖啡。今天比较特别，我订星巴克，是小确幸。然后差不多早上10点多，我开始工作。我知道跟很多人比起来，这个时间上班真的很晚，但是因为我自己工作嘛，所以我可以自己决定什么时候想要开始工作。这对我来说真的是超棒的，因为我太喜欢睡觉。然后我现在在录我的影片课的内容。我不知道我录音的时候表情也这么多哎，好好笑哦。录完内容以后，我会开始编辑。编辑的时间不一定，有时候可能就1个小时，有时候2个小时，要看内容的长度。我用这个软体 Filmora 做，以前我用 Adobe，但是我觉得这个简单很多。快中午了，好累哦。有时候一坐就是1、2个小时，腰酸背痛，所以决定休息一下。午餐时间，我把我昨天没吃完的菜拿出来加热。昨天吃虾仁蛋炒饭。对我来说，一份餐点真的很多，我常常吃不下，所以我都会分2天吃，用微波炉加热。好了，吃完饭以后我会睡午觉，可能半个小时。你们看，这个是我在上一个 vlog 有给你们看的包包，我自己做的哦，好看吗？今天的天气超好的。那我现在要去全联买菜。现在有秋天的感觉。要买什么呢？木耳，我喜欢木耳，很健康，很好吃。买一包青江菜，在超市里面不太敢露营。绿茶，买米。我超喜欢喝气泡水的，所以买一瓶气泡水。其实我蛮喜欢逛超市的。然后我去康士美买隔离霜，在这里就是它，这个很好用。然后啊，你看，在我的这个写字课里面都会介绍这些常见的
促销字 promotion signs， 所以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在 description box check my course about Chinese characters in daily life。哇，时间过得好快，已经傍晚了。哦，我收到了一个很重要的包裹。你们知道我在做这个 flashcard 对不对？然后最近我终于把我的设计寄给印刷厂，然后他们已经帮我印出来，我现在要看看好不好。好紧张哦。哇，我觉得很棒，看起来很棒，质感也很好，超开心的。这个东西是我大概好几年前就想做的事情，现在终于实现了，真的超级有成就感的。如果你们想要买这个 flashcard set， 请到我的 description box， 可以在那里订购哦。这些字都是在台湾日常生活中超常见的中文字。好啦，现在我要煮菜，这个是我超喜欢吃的面，红油麻酱。切菜。切木耳，煮水，煮面，好了，完成了。吃晚餐的时候我都喜欢看 Netflix， 就放松一下嘛。你们吃饭的时候会看什么东西吗？吃完晚餐以后我都会喝一杯 decaf 的咖啡，这个是没有咖啡因的。好啦，那这就是我的一天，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 vlog， 下次见咯。